把草草莓关好。咱从哪边烧火烧看？讲说了，这水里720还错2米。完了。你们俩逛了到我家不就好了？好了。那边那边村里的那房子，就怕那边村子都在我那户。啊，别再下了。哦，这有点路事故了啊！底下那些都是路，那咱的那个大号的那个圈，全是个平的那个。那边那个就是公园也都平了，你啊，你下来把下面扫了，扫了，扭了，扭了，那啥吧。啊，是，反正我下次。嘉陵江也都涨水喽，水涨到蓬安嘉陵第一巷子景区大门边来过喽。
2100呀，哎呀妈呀，这业主都逼的都搭帐篷在屋里睡了，咋整啊？没人管一管的。我是有干什么不花钱，我钱都给他了，30万都给他了，我现在手里边没有钱，没有钱租房子，我给你看微信都行，我现在我都是信用卡都套好几万了都，你让我怎么还？这边是房贷，那边是信用卡，那边是房租。那不是你生活的事，你自己的选择。那是因为他们我才变成这样的，我要是房子下来了，再说我现在入住我自己的房子是不是可以啊？是他不给我开门我才强住的。这个地方没交工的不够没，两年前就应该交工了，怎么就不具备？那现在我现在是不是住的挺好的？怎么就不具备居住条件了？非得要他说的。你搁哪儿上啊？你吃搁哪儿吃啊？你用电在哪儿呢？水在哪儿呢？我还得告诉你我上厕所怎么上啊？我就说这地方不适合居住，知道不？我觉得它适合，它是我现在最适合居住的地方，我还不用花钱，我就可以住的地方。我是一名正在服役的女兵，我实名举报江苏省常州市金坛区西城街道办事处周俊书记、尹冬妹主任、许志明副主任、陈阿平村支书，指使大量不明身份人员绑架、扣押、殴打、软禁现役军人、现役残疾军人及军人家属，涉黑涉恶，侵吞他人财产，盗窃他人财物。我家厂房位于江苏省常州市金坛区西城街道黄庄村168号。2020年，由黄庄村村委通知拆迁事宜。在长达两年的时间里，我们一直积极配合政府协商补偿问题。由于我父母身体不好，我多次从部队请假回去进行协商。在协商不成的情况下，西城街道将我有房本的2000多平房屋认定为违建，并于2023年3月17日进行了非法强拆。现法院已判决街道强拆违法。拆除过程中，先是将双军人的我们进行了暴力致伤，并对我们实施了6小时的软禁，限制了我们的人身自由。后又将我患有高危型高血压的母亲暴力拖拽，扔在地上不省人事，导致眼睛失明后，由120拉走至医院不管不顾，至今无相关人员出面解决。在他们犯下种种罪行之后，不仅不好好解决问题，还打电话威胁我的父母，只要去告政府一次，他们就来部队告我2次。我们不是钉子户，更不是刁民。我父母将我送去部队保家卫国，年近70，孤苦无依，街道却拆我房屋，伤我父母，侵吞私有财产，身为党员领导干部，滥用职权欺压百姓。如果法律允许，我多么希望再现战狼里的情形，但是法律和道德理智教育我们不能这么干。现在我实名举报，也是希望他们早日能接受法律的制裁。我相信法永远不会向不法低头。这是卡拉图在引政府啊，公安局门口啊，我们被公安局的这些人员啊全部喷辣椒水啊，一片狼藉啊，我们不敢再相信这些人了啊。有没有人出面啊给我们处理一下？有没有相关部门介入处理一下啊？我们只是要个工资啊，被人当狗打啊，不当人看的啊。你看啊，相关的部门啊，有没有啊出面看一下啊。有百草之王美誉的人参被视为长生不老的上等补品，在韩国出产的高丽参含有活化机体作用的多种有效成分，可增强免疫力，使疾病无法入侵，被称为万灵补品。高丽参分野生与栽培两种，由于加工方法的不同，入药用的人参又有生晒参、白参、红参等不同的成品规格。玄宝黑参口服液以100%韩国优质6年高丽参为原料，根据朝鲜王朝医学宝典《东医宝鉴》记载的9蒸9铺方法纯手工制作而成。高丽人参含有34种人参皂苷成分，远高于西洋参和三七参。另外，人参皂苷 RA、RF、RG3、RH2 为高丽人参独有的成分。经9蒸9铺制作后的黑参，燥火性质进去，一年四季及任何体质人均可服用，解决了人们长期关注的吃高丽参上火的问题，提高了有利于人体吸收的多种有效成分的含量。
其中有免疫抗癌作用的人参皂苷 RG3 的含量比红参高8倍，人体对玄宝黑参中的人参皂苷的吸收率高达80%以上，是红参的6倍多，是白参的16倍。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输入优惠码 DJY2024 即可享受全球免费邮寄。